前2天妹妹经历了一次高温惊厥，就是发烧抽抽了。在给大家介绍欧洲医疗为什么让我开眼之前，我先跟大家普及一下，如果说遇到高温惊厥，第一时间让孩子侧卧，把口腔异物什么的弄掉，然后不要在嘴里面塞东西，不要按人中，就让他侧卧就行了。有条件的话，记录一下宝宝抽抽的样子和他发烧的一个体温的趋势。为什么前面说欧洲医疗让我开眼了？它到底怎么让我开眼了呢？我现在跟大家讲，奥宝的症状就是高烧、流黄、鼻涕、有眼屎、咳嗽。从当天下午，惊厥以后，我们到医院，然后当天我们是住在急诊室，第2天我们才转到住院的病房。住院的这几天，包括在急诊室，我们除了吃退烧药和打退烧针以外，我们没有用过任何的其他药物，什么消炎药、抗生素等等都没有用过。我孩子都烧成那样了，而且后续的吃了好几种退烧药都没有效果，但是他一直不给吃别的药，只是说我们现在只能给他退烧，然后再找他这个发烧的规律和退烧的规律。我当时非常着急，为什么着急？大家看我记录的这个图，我们当时到医院以后，医生给我们塞了一个肛门药，当时退烧了，然后凌晨我们又开始发烧，凌晨到第2天的早上9点钟，我们陆陆续续口服了3次的退烧药，但是一直没有效果。这3次退烧药都是不同的退烧药。最后没办法，医生又用了昨天肛门药，因为昨天的肛门药是有效果的，但这次用完以后，宝宝立马就拉屎了，所以也没有效果。最后没招了，才给我们静脉注射了退烧针。第1次退烧针没有效果，他跟我们说是这个病毒太强了，他很多药不起效果，然后又换了一个退烧针，这次起效果了，然后才安排我们住院。我中途好几次提示医生是否应该用一点药，医生跟我讲，你是医生吗？为什么要用这些东西？他现在只需要把退烧就是温度降下来，就说明他体内和病毒对抗已经就完成了。他说不需要额外的药物。如果说我们怕宝宝脱水的话，我们可以给他打葡萄糖，然后额外就是给他每天洗2次鼻子。接下来的几天就是我们家二宝自己独自面对这个病毒。医生说这个病毒很强壮，需要一定的时间。接下来的日子就是既来之则安之，一切听医生的。给大家看看我们住的这个医院吧，还不错。它是葡萄牙当地的一个私立医院，因为我们买了保险，所以全部都报销的。这个私立医院和我们在泰国住的曼谷的医院差不多，都是单间。本来医生建议我们说，你们可以去公立医院接受免费的治疗，然后我们跟他说我们有保险，然后他说那你们就在这边吧，这边环境会更好一点。还有一个就是在这边高烧，医生会把孩子拖得光溜溜，然后把空调打得很低，让他散热。下面给大家看一下在这边1日3餐吃什么吧，医院给准备的。下午的餐食是冰淇淋、冰酸奶，还有一袋小饼干。在中国我是不可能让Timo这么吃的，Timo要吃的话肯定就是病就好不了了。二宝每天就是看着电视，吃着各种美食。中午吃的是土豆片、鳕鱼、雪菜，主食是果泥，还有鸡汤，这个里面是面疙瘩。早餐是果汁和蛋糕。我们下午一直在睡觉，所以下午茶和晚餐一起送过来的。晚餐是牛肉丸、空心粉、白花、胡萝卜，还有一个汤。下午茶是奇异果奶，还有面包、饼干，还是比较丰盛的哈。反正每餐吃的吧都还可以，就一一介绍了。最后我就是想说，他们这边的治疗方式我是第一次经历，在泰国也不是这样的。泰国如果说你生病的话，还是会用到一些抗生素消炎药之类的，因为毕竟那样好得快一点。但是在这边真的就是硬扛，你即使住院了也是硬扛，他只是给你最基本的护理而已。就像医生一直反复跟我讲，你不要担心，不要焦虑，孩子会靠他的自身的免疫力去完成自我的一个修复。有的时候我们真的要相信，一个小小的身体，它真的有很大的力量，靠着自己的免疫力去抵御这些病毒。最后就是在妹妹住院期间，哥哥担当起了家里的后勤保障工作，1日3餐做的有模有样，非常好吃，帮爸爸妈妈分担了太多的家务，真的太懂事了。家中的老大撑起了一片天。好了，最后我们祝所有的小朋友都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的长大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